吧？生气啊！但我生气有什么用？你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啊，就这么无情的把我抛弃了。老板，是不是多少得给点补偿？我把下半辈子都补偿给你，行吗？我戒不掉你，想戒不。少林，你这条，导演的挺好的。真的，你在那干嘛呢？我在这找位置呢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一直在催我，你别。